那时候咳到没打鼾，就要咳到感觉肺都要跌出来哦。你又不想一直喝咳嗽药水，因为没有什么效果，那要怎么做呢？就这里教你一个简单又轻松，而且又有效的方式，就是跟着我们的方式吃这个天然抗炎肺宝哺乳质精华。30天夜里咳醒的情况开始减少，60天呢，感觉肺里面没有那么多痰，90天过后呢，肺功能变得更强，不会一直反反复复。不会一吹冷气就咳，过去呢常常一夜咳了7、8次，现在呢1年比1年更轻松，咳嗽也不再反复，免疫力明显增强。为什么这个天然抗炎肺宝可以这么有效呢？这是因为它的配方主打是100% 全天然哺乳汁，专门针对呼吸道炎症，能强肺抗炎，缓解哮喘、支气管发炎。所以它并不单纯的止咳，而是一边减少肺部炎症，一边增强免疫系统。其实只要肺功能健康，咳嗽痰多夜咳这些问题其实都可以改善的，而且一旦改善就不容易复发。这也是为什么它跟市面上的咳嗽药水还是蜜糖完全不一样。它不只是缓解，而是帮你的肺养好，从根源改善。每天呢，只需要 after 早餐吃2粒，坚持90天疗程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要买我们家的天然抗炎肺宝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就是第一套一定要先吃完，不能中断。每天坚持90天，让咳嗽、多痰、气喘的这些困扰彻底改善。现在呢，有兴趣的朋友，我们有新人的这个 offer，买2送2，赶紧 PM 我们的客服了解更多详情吧。